有这样一群人，他们劈波斩浪，有这样一艘舰，它是宿迁人的骄傲。今天我们班会课主题是致敬落马湖舰。看到视频中，落马湖舰在远海大洋劈波斩浪，一次次圆满完成使命任务，孩子们对海军官兵的钦佩油然而生。孩子们用手中的笔将自己想对落马湖舰官兵们说的话写在了信中，画在了画中。我画的是一艘落马湖舰，上面有一个高高飘扬的国旗。文字是心灵的交流，书画是情感的流淌。孩子们不仅把想对落马湖舰官兵说的心里话写进了书画里，还特意录制视频表达祝福。送你画一朵，落马湖舰上的海军叔叔们，当我在视频上看见你们驾大舰闯大洋英姿飒爽的样子时，我觉得海军服就是最帅的衣裳。祖国正是有了你们，我们才能在家人身边幸福的生活学习。海军叔叔阿姨们，你们辛苦了，感谢你们一直默默的付出和牺牲。在新的一年里，祝你们平安健康，万事胜意。爱藏在心底，谢谢你，感谢有你，把幸福传递。海上一艘舰，陆上一座城。几经辗转，一份份出自孩子们之手的礼物，终于在虎年春节送到了正在执行护航任务的海军落马湖舰官兵的手中。在异国他乡，在远海大洋，孩子们天真的笑脸、欢快的舞蹈、温馨的书画，让官兵们倍感温暖，也让大洋上的春节有了年味儿。我是江苏省宿迁市一名三年级学生，你们舍小家为大家，不远千里在海上完成任务，守卫国家，你们辛苦了，我们一定好好学习，长大做个像您一样对国家有用的人。非常的可爱呀、啊！一看到他们的笑容，我就想起在家的弟弟妹妹，跟他们一样的年纪，可可爱。谢谢我们宿迁的小朋友，让我们在新年可以收到这样一份特别的礼物。有了你们的祝福和牵挂，我坚信我们定能圆满地完成此次护航任务。休息时间，落马湖舰的官兵们纷纷提笔写了回信，希望在护航任务结束后亲手交给这些可爱的孩子们。要践行强军誓言，建功深海大洋，把宿迁市人民的赤子厚爱化作开拓奋进的号角，把小朋友们的美好祝愿化为充分战斗的动力。我代表宿迁市委市政府和全市人民，祝你们新春愉快，虎年吉祥。592万宿迁人民期待你们载誉而归，平安凯旋。